没关系，南山的敌人就交给我吧。哼，整理一下行装，让我们骠骑兵来亮个相。考试要趁早，今天的头功就让给我吧。 是在叫我吗？知道啦，就包在我身上吧。大家打起精神来！大家不要慌，我们来了。 谨遵吩咐，小姑娘，快下命令吧。已经到达指定位置，请指示吧。请下命令吧，我相信你的判断。沉着冷静，才是制胜的法宝。 就按预定计划行动。你们看好了，可别拖我的后腿啊！ 做决定前，先收集一下情报吧。 侦查就交给你了，去看看吧，小云雀。伙计们，该你们上场表现了。哼，到我一展身手的时候了。 别担心，啊，什么时候才能给我放个假呀？哦，跟上我的节奏吧！战友间要互相扶持，一起上吧。 战场可不是闲聊的地方，不要大意，部队的后勤也要跟上。自由射击！
精神，可别落在后面了。哼！小事一桩，包在我身上就行了。弟兄们，准备战斗！有什么要求就尽管说吧。抓紧缰绳，冲吧！下令吧，是你证明自己的时候了。轮到我了吗？大家打起精神来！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找到敌人了，攻击！是正前方，开火！太好了，这样一来，我也能保护大家了。怎么，要我变装去探下虚实吗？自由射击！好了，不要忘了战斗计划。握紧剑柄，射吧！表现不错，依我看，我们这儿还能再出几个将军。放心吧，这次不会再出错了。大家不要慌，我们来了。休息好了吗？那就准备作战吧。跟好了，冲垮他们！都别落下，冲锋！准备好了吗？没关系，难缠的敌人就交给我吧。指定位置，请指示吧。小姑娘，快下命令吧。啊，是在叫我吗？沉着冷静才是制胜的法宝。
事要趁早，今天的头功就让给我吧。开火！开火！谨遵吩咐。尝尝这个。请下命令吧，我相信你的判断。知道啦，就包在我身上吧。整理一下行装，让我们跳骑兵来亮个相。该我们上了。骑兵队，拦住他们！该我们上了！骑兵队，拦住他们！该我们上了！骑兵队，拦住他们！是敌军，开火！靠近，就按预定计划行动。别担心，我会完成任务的。不要大意，部队的后勤也要跟上。请降生，冲吧！不必过奖，没有大家的配合，我也会打败仗的。哼，到我一展身手的时候了。行军的鼓点是最棒的。哒哒哒哒哒！伙计们，该你们上场表现了。你们看好了，可别拖我的后腿啊！
骠骑兵可不是放着好看的。战场可不是闲聊的地方。清扫战场的时候到了，全队出击。该我们上了。什么时候才能给我放个假呀？大家不要慌，我们来了。做决定前，先收集一下情报吧。战友间要互相扶持，一起上吧。侦查就交给你了，去看看吧，小云雀。找到敌人了，攻击！自由射击！为了荣耀，出击！有什么要求就尽管说吧。别手下留情，向敌人展示你们真正的实力吧。下令吧，是你证明自己的时候了。小事一桩，包在我身上。轮到我了吗？准备战斗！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怎么，要我变装去探下虚实吗？好了，不要忘了战斗计划。
握紧剑柄，射吧！放心吧，这次不会再出错了。跟上我的节奏吧！休息好了吗？那就准备作战吧。打起精神，可别落在后面了。为了荣耀突击！握紧剑柄，射吧！为了荣耀突击！没关系，难缠的敌人就交给我吧。小姑娘，快下命令吧。好事要趁早，今天的头功就让给我吧。给。沉着冷静才是制胜的法宝。啊，是在叫我吗？女士们，先生们，演出就要开始了。可别瞧不起老人家，看我！哼，看来我这身老骨头还是有用武之地的吧。整理一下行装。谨遵吩咐。知道啦，就包在我身上吧。请下命令吧，我相信你的判断。
拦住他们！我需要的是能手刃仇敌的力量，这点成长算不上什么。什么时候才能给我放个假呀？大家不要慌，我们来了。到我一展身手的时候了，大家打起精神来。伙计们，该你们上场表现了。好机会，都看准了，给他们来个大的。什么？放心吧，交给你了。哦，德赛，波丽娜，
抱歉，我正在忙，请您自己看看吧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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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做决定前先收集一下情报吧。放心吧，这次不会再出错了。跟上我的节奏吧。请指示，机密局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侦查就交给你了，去看看吧。小云去。都准备好了吗？战场可不是闲聊的地方。你们看好了，可别拖我的后腿啊。打好位置，射击。小事一桩，包在我身上就行了。跟好了，冲垮他们！都别落下，冲锋！我早说过了，别管什么作战计划，跟我冲就对了。休息好了吗？那就准备作战吧。该我们上了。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不要冒进，就按预定计划行动。怎么，要我变装去探下虚实吗？看来有收集情报的必要，该干活了，迪昂。啊，是在叫我吗？
注意隐蔽，正面作战不是我们的强项。啊，什么时候才能给我放个假呀？上我的节奏吧！小姑娘，快下命令吧。就是这股劲儿，上！已经到达指定位置，请指示吧。找到敌人了，攻击！是正前方。整理一下行装，让我们骠骑兵来亮个相。没关系，南禅的敌人就交给我吧。骑兵队，拦住他们！跟好了，冲垮他们！精神，可别落在后面了。准备，开火！射击！请指示，机密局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别拖我的后腿啊！都别落下，冲锋！跟好了，冲垮他们！侦察就交给你了，去看看吧，小云雀。
找到敌人了，攻击！是正前方，开火！做决定前，先收集一下情报吧。战场可不是闲聊的地方。都准备好了吗？看来有收集情报的必要，该干活了，迪昂。啊，是在叫我吗？怎么，要我变装去探下虚实吗？准备好了，休息好了吗？那就准备作战吧。该我们上了。骑兵队，拦住他们！小事一桩，包在我身上就行了。有意思，让我来领教领教。冒进，就按预定计划行动。该我们上了！找好位置，射击！指定位置，请指示吧。找到敌人了，攻击！打起精神，可别落在后面了。整理一下行装，
让我们跳骑兵来亮个相。都别落下，冲锋！没关系，难缠的敌人就交给我吧。让敌人心惊胆战吧！啊，什么时候才能给我放个假呀？大家不要慌，我们来了。注意隐蔽，正面作战不是我们的强项。发现敌军，准备迎击。分散隐蔽，射击。小姑娘，快下命令吧。自由射击。怎么说，离目标又更近一步了，感谢大家的努力。做决定前先收集一下情报吧。请指示，机密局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都准备好了吗？这次不会再出错了。跟上我的节奏吧。侦查就交给你了，去看看吧，小云雀。你们看好了，可别拖我的后腿啊。战场可不是闲聊的地方。啊，是在叫我吗？大家不要慌，我们来了。怎么样，多亏有我吧。赏钱的时候可别忘了我。怎么，要我变装去探下虚实吗？看来有收集情报的必要，该干活了，迪昂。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小事一桩，包在我身上就行了。不要冒进，就按预定计划行动。休息好了吗？那就准备作战吧。不错。该我们上了。骑兵队，拦住他们。没关系，
南禅的敌人就交给我吧。打起精神，可别落在后面了。什么时候才能给我放个假呀？当当当当当！大家注意，天才乐手欧珍妮要登场啦！整理一下行装，让我们骠骑兵来亮个相。哼，骠骑兵可不是放着好看的。已经到达指定位置，请指示吧。小姑娘，快下命令吧。注意隐蔽，正面作战不是我们的强项。我的指挥，你说呢？该我们上了！骑兵队，拦住他们！可不是闲聊的地方。都准备好了吗？为你犯下的罪行付出代价吧。请指示，机密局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做决定前，先收集一下情报吧。侦查就交给你了，去看看吧，小云雀。你们看好了，可别拖我的后腿啊！跟好了，冲垮他们！都别落下，冲锋！
都别落下，冲锋！我们上了，骑兵队，拦住他们！跟好了，冲垮他们！都别落下，冲锋！小事一桩，包在我身上就行了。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休息好了吗？那就准备作战吧。我们上了，不要冒进，就按预定计划行动。骑兵队，拦住他们！该我们上了！看来有收集情报的必要，该干活了，迪昂。怎么，要我变装去探下虚实吗？才能给我放个假呀？哦，跟上我的节奏吧。没关系，难缠的敌人就交给我吧。打起精神，可别落在后面了。指定位置，请指示吧。哼，整理一下行装，让我们跳骑兵来亮个相。注意隐蔽，正面作战不是我们的强项。发现敌军，准备迎击。隐蔽射击。
小姑娘，快下命令吧。发现敌军，准备迎击，分散隐蔽，射击。找好位置，射击。又打胜仗了，怎么样，要不跟我去喝一杯？你们看好了，可别拖我的后腿啊。侦查就交给你了，去看看吧，小云去。战场可不是闲聊的地方。做决定前，先收集一下情报吧。自由射击！请指示，机密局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发现敌军，准备迎击。准备好了，不要冒进，就按预定计划行动。休息好了吗？那就准备作战吧。啊，是在叫我吗？大家不要慌，我们来了。小事一桩，包在我身上就行了。看来有收集情报的必要，该干活了，迪昂。怎么，要我变装去探下虚实吗？没关系，南禅的敌人就交给我吧。打起精神，可别落在后面了。已经到达指定位置，请指示吧。哼，整理一下行装，让我们跳起兵来练。什么时候才能给我放个假呀？上我的节奏吧。就凭你们也能跟上我的速度吗？注意隐蔽，正面作战不是我们的强项。小姑娘，快下命令吧。战场可不是闲聊的地方。你们看好了，可别拖我的后腿啊。侦查就交给你了，去看看吧，小云去。都准备好了吗？
这次不会再出错了。大家不要慌，我们来了。太累人了，就没有什么不干活也能填饱肚子的工作吗？请指示，机密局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伙计们，证明我们价值的时刻到了，开火！就请您乖乖受死吧，就让我略表敬意吧。对于情报人员，实战经验也是不可或缺的。感谢您让机密局参与这次的任务。做决定前，先收集一下情报吧。计划行动，小事一桩，包在我身上就行了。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看来有收集情报的必要，该干活了，迪昂。怎么，要我变装去探下虚实吗？哼，可别瞧不起老人家，开火！就请您乖乖受死吧，就让我略表敬意吧。就请您乖乖受死吧。休息好了吗？那就准备作战吧。小姑娘，快下命令吧。隐蔽，正面作战不是我们的强项。哼，整理一下行装，让我们跳起兵。已经到达指定位置，请指示吧。什么时候才能给我放个假呀？打起精神，可别落在后面了。Thank you.
上我的节奏吧。发现敌军，准备迎击。就让我略表敬意吧。没关系，南禅的敌人就交给我吧。可不是闲聊的地方。请指示，机密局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做决定前，先收集一下情报吧。侦查就交给你了，去看看吧，小云去。看好了，可别拖我的后腿啊。跟好了，冲垮他们。怎么，要我变装去探下虚实吗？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看来有收集情报的必要，该干活了，迪昂。小事一桩，包在我身上就行了。有意思，让我来领教领教。都别落下，冲锋！哼，我早说过了，别管什么作战计划，跟我冲就对了。休息好了吗？那就准备作战吧。清扫战场的时候到了，全队出击。
要紧，就按预定计划行动。啊，是在叫我吗？天才乐手欧珍妮要登场啦！跟好了，冲垮他们！都别落下，冲锋！整理一下行装，让我们跳骑兵来亮个相。打起精神，可别落在后面了。好机会，就在这儿击溃他们。没关系，难缠的敌人就交给我吧。该我们上了。才能给我放个假呀，小姑娘，快下命令吧。已经到达指定位置。注意隐蔽，正面作战不是我们的强项。你们看好了，可别拖我的后腿啊。侦查就交给你了，去看看吧，小云雀。请指示，机密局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做决定前，先收集一下情报吧。都准备好了吗？战场可不是闲聊的地方。让敌人心惊胆战吧。骑兵队，拦住他们。放心吧，这次不会再出错了。
冲垮他们！都别落下，冲锋！不要冒进，就按预定计划行动。啊，是在叫我吗？休息好了吗？那就准备作战吧。上我的节奏吧！怎么，让我变装去探下虚实吗？小事一桩，包在我身上就行了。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看来有收集情报的必要，该干活了，迪奥。分散隐蔽，射击！发现敌军，准备迎击！分散隐蔽。发现敌军，准备迎击！打起精神，可别落在后面了。小姑娘，快下命令吧。嗯。没关系。难缠的敌人就交给我吧。啊，什么时候才能给我放个假呀？大家不要慌，我们来了。哼，整理一下行装，让我们骠骑兵来亮个相。注意隐蔽，正面作战不是我们的强项。分散隐蔽，射击！已经到达指定位置，请指示吧，是正前方。都准备好了吗？做决定前，先收集一下情报吧。战场可不是闲聊的地方。放心吧，这次不会再出错了。跟上我的节奏吧。请指示，机密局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侦查就交给你了，去看看吧，小云雀。你们看好了，可别拖我的后腿啊。不要冒进，就按预定计划行动。休息好了吗？那就准备作战吧。啊，是在叫我吗？女士们，先生们，
演出就要开始了。怎么样，多亏有我吧，发赏钱的时候可别忘了我哦。好的，我准备好了。看来有收集情报的必要，该干活了，迪昂。怎么，要我变装去探下虚实吗？小事一桩，包在我身上就行了。打起精神，可别落在后面了。哼，整理一下行装，让我们跳起兵来亮个相。小姑娘，快下命令吧。没关系，南禅的敌人就交给我吧。为你犯下的罪行付出代价吧。就请您乖乖受死吧。什么时候才能给我放个假呀？大家不要慌，我们来了。这场法兰西的闹剧也该画上句号了。已经到达。注意隐蔽，正面作战不是我们的强项。就让我略表敬意吧。发现敌军，准备迎击。就请您乖乖受死吧。请指示，亲密局一定不会让您失望的。不能让亲密局的名声扫地，上吧，歼灭他们。我是不是太出风头了？作为情报人员应该更加隐蔽才是。今天就先到这儿吧。可真